有的时候，它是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就突然杀猪般的嚎叫。如果您没有关注，您的身体就会陷入危险的漩涡。健康之路为您逐一揭开肚子疼的秘密，敬请收看。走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大家好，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季玉华。其实咱们在生活当中啊，我相信很多人都会有这个肚子疼的经历。但有的人呢，觉得它不是个什么事儿；但有的人对这个肚子疼啊，却觉得特别的紧张，因为它对我们的影响真的是非常的大。那到底肚子疼啊，应该怎么样的来看，有可能存在什么样的危险呢？我倒想一开始先问问两位嘉宾哈，你们俩通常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肚子疼？每个月总有那么几天会肚子疼，就是女性经期的时候会肚子疼。就是说，但凡吃了辣的，或者说麻辣火锅啊之类的，我可能第二天肚子就会不舒服。但我觉得两位说的还好，就是最起码咱能找得到原因，对吧？那很多时候吧，我们明明知道这个肚子疼，但你也说不好到底是哪儿疼，而且疼起来的时候呢，那种程度啊，严重的时候有可能会就地打滚儿。那到底大多数的情况下，什么原因引起的肚子疼，尤其是那种特别严重的肚子疼，又预示着什么样的危险呢？来，我请出一位专家，让他来为您介绍。掌声有请出中国人民解放军总医院的陈琳教授，欢迎陈教授。你好，陈教授，欢迎您。你好，来，请坐。陈教授，我知道您作为这个外科的大专家、权威的专家，几乎每天都在给很多肚子疼的人解决他们的问题哈。那您看，有说这肚子疼不是个什么事儿的，但有的时候疼起来确实挺难受的。那所以作为您这个医学专家来说，肚子疼到底算事儿还是不算事儿啊？老百姓叫肚子疼，实际上在医学术语上叫腹痛。腹痛，那么这种情况里头呢，我觉得有两种情况，一个就是那种叫做功能性的、非疾病性的，比如说有些生理周期，还有一些可能就是个食物的刺激以后的胃肠的痉挛，那么这种情况可能有问题不大，不是个大事，可能就一个生理性的或者一个功能性的，一过性就好了。但是呢，也要关注有一些严重的疾病引起的这个腹痛，那我们在临床上叫急腹症，主要是以疼痛表现为主的这么一系列的临床的疾病。我觉得可能好多人还没闹清楚，咱们这个腹腔当中都有哪些特别重要的脏器，尤其是在哪儿疼的就意味着哪儿出问题，咱都搞不太清楚哈。我们可以结合一个模型啊，或者是图示跟大家说明一下啊。那么从这个道具里头我们可以看到呢，腹部呢从这个肋弓以下，这上腹部一直到盆腔，这整个都叫这个腹部，和老百姓叫肚子。这以上部位呢是胸腔，胸腔以下呢就是腹部，这是肝脏，这是胆囊，它在这个肝脏的中间，在藏在这比较深的地方。这个中间是胃，那么胃的后面这是胰腺，胰腺的话在腹腔的后很深的位置。那么中间这围绕着这个小肠，这人体呢从胃下来以后，食物到小肠转了一圈以后，进入大肠，大肠绕了一圈以后呢，进入到直肠，就这些是咱们的这个就是咱们。那么在这个结肠的后面呢，就有很多血管跟神经。那么肚子疼呢，它跟这个神经是有关系的。内脏的神经疼，它往往定位不明确，所以有时候肚子疼，觉得问他什么地方疼啊，觉得好像哪都疼，说不清楚，说不清楚，他觉得他的内脏神经呢，它定位呢是不是很清楚的？如果说它是各种急性的炎症刺激到腹膜，就是腹壁的壁神经的话，两侧这紫色的是肾脏。肾脏、输尿管、泌尿系统的一些病变也会引起腹痛，像这个输尿管的结石啊、炎症啊也可以。在肚子疼的众多的原因当中啊，比较常见的呢，就是我们的胃肠功能发生了一些问题，比如说吃不好啊、受凉等等呢，都会有胃肠炎的表现。咱们看第一个问题啊，这个胃肠炎多表现为以下的哪一种肚子疼？肚子是怎么一个疼法？是一阵阵的疼，还是持续疼，还是它隐隐的疼？好，现场100位观众请表达意见。我觉得当时，比如说我的胃肠道出现这个有反应的话，一般就是突然一阵疼的，然后我就赶紧跑厕所，
然后就好多了，然后躺着躺着，不一会儿，哎呦不行了，又要去厕所了，我就那个就是上完厕所就好一点儿，是这个感觉。就其实在我感觉来，好像一直都在疼，只是上完厕所以后轻松一点点，但那个疼痛感并没有消失。就会那种一直疼就是隐隐的了，对是吗？孩子，你完了，3种都有。什么呀？那好，来我们看看100位观众的看法。这个相信大家都有经验哈。那接近一半的观众认为是一阵儿一阵儿的疼哈，也有接近1/3的观众认为是隐隐的疼。那到底是哪种疼法意味着我们的胃肠出现问题呢？答案是一阵儿一阵儿的疼。好，它为什么会体现为一阵儿一阵儿的疼呢？它疼痛的话，因为是随着这个肠管痉挛的这个加重，痉挛到一定程度以后加剧以后，它就会引起这种疼痛和加重。那么如果它不会是持续的痉挛的，它中间会有缓解，痉挛轻了以后，它疼痛可能就缓解了。随着这一阵的痉挛的加重，它又疼起来，所以它一阵一阵的疼。刚才那个咱们嘉宾说到就是辣的食物刺激的这种疼痛，像这种可能不是那种典型的，不是胃肠炎。它是由于这个辣的刺激对肠道刺激以后，引起肠道的痉挛、疼痛。另外刺激以后，辣的刺激引起这个胃肠液体的分泌、肠液的分泌，所以它一刺激以后，它就需要去排泄，排泄完就好，感觉就好了，轻松了。那么典型的胃肠炎嘛，就是不干净的食物、不洁的饮食吃了以后，它引起的这种胃肠道的炎症。这个时候不光是排泄，它会引起这个恶心、上吐下泻。重的话，轻的话可能就是个疼痛，这个腹泻。但多多少少大家都会在家用一点药哈，就是止泻的药，还有甚至有的人会用这种止疼药。那你说这个期间用药行不行呢？急性胃肠炎，那么如果说具体来区分的话，应该有急性胃炎跟急性肠炎，但是这往往两个有时候是混在一起，分不开，看它表现以哪个为主。比如说急性胃炎，它可能是以呕吐为主；急性肠炎是以这个腹泻为主。它表现的症状的重点是不一样的。说到治疗用药的话，是一定应该要用的，因为急性的胃肠炎症它是要用的。那么要根据它症状的轻重程度不同，比如说它有没有伴有发烧，在这个化验检查里头，它血象有没有升高，白细胞升高，说明炎症很重，那么就它治疗的这个力度可能就要不一样。你比如说要轻的，那可能在家里头自己吃一点消炎药，用点对症的治疗，让胃肠这个休息一下，慢慢就好了。那么如果要是重的这种上吐下泻的非常严重的发烧，同时有血象增高，就需要到医院去看医生去了。这个时候呢，除了这些口服药呢，还要输液。为什么要输液？输液一个是给他用全身的静脉里头的消炎药，这是一个。第二个呢，由于大量的呕吐腹泻，它丢失了大量的液体，脱水。脱水，通过这种口服补液的话还不够，需要静脉输液给他补液。所以这个治疗的话，就重的话就是要到医院去，不光要这个口服药，还要从静脉里头给这个全身的消炎药和全身的这种液体的补充治疗。那特别疼的时候，能不能吃点止疼药？可以用一些。如果疼的话，它因为机理主要是痉挛引起，所以疼痛的话，一般自己可以口服一些像那个6512就这个解痉的，有一些像阿托品。那么在临床在医院里头可以打针，通过注射的这种解痉药，达到这种缓解疼痛的这个效果。因为身体这个时候不是特别虚弱吗？对。其实我那时候特别想吃点东西让我自己有劲儿，但是我妈说只能喝粥，我不知道这个在吃上是不是有所这个实际上初期应该喝一些这种米汤啊，刚才说到这个喝粥啊，这就让这种比较清淡的。那么油性的它相对来说吸收能力需要胃肠有更好的吸收能力。那么初期如果太油的话呢，可能会造成腹泻，加重腹泻。所以早期的话呢，还是要以米汤还是清淡的汤好一些。对的，对的。那这个疼痛其实特别不好区分，像我身边就有一个朋友哈，因为大家在一块儿吃东西嘛，吃的东西都一样，大家都没问题，就他一个人有问题。后来以为就是吃坏肚子了，就让他吃点药消炎、肠胃炎。后来他还是又吐又泻。折腾了大半宿，然后送医院检查，说是阑尾炎。阑尾炎其实那个疼痛感跟那个肠胃炎差不多的，症状是差不多的。和胃肠炎的那个疼会很像吗？这个我们笼统肚子疼啊，在这个医学上也叫急腹症。急腹症就肚子疼，急性的肚子疼，急腹症。那么里头有内科的情况，有内科急腹症，有外科急腹症。那么刚才说的这个肠胃炎，实际上是属于内科急腹症的范畴。那么急性的阑尾炎呢，是属于外科的急腹症。那么阑尾炎，所以呢，
需要外科医生来处理。为什么呢？因为它轻的话，可能咱们经过抗炎消炎治疗就好了。那么重的话呢，就要开刀做手术，要把阑尾切掉。那么从症状区分上头，它是有不一样的。那咱们就得来看一看哈，真的要是说咱们这个肚子疼是因为阑尾炎引起的，它有什么样的特点？咱们最好就别耽误了治疗的时机。来看下一个问题。阑尾炎初期啊，一般是肚子在哪个地方会疼？是右边疼，还是中间疼，还是左边疼啊？好，现场100位观众，请表达意见。我就记得就很多年前有一个朋友，我们突然半夜大家都睡得好好的，他就突然杀猪般的嚎叫，你知道吗？是不是疼大发了？疼，对，特别疼，而且后来就满床打滚儿，然后呢就没办法，我就深一脚浅一脚的把他背到医院。然后后来呢就是阑尾炎是吗？是阑尾炎。哦，那他就是那地方疼啊？他就浑身，他就觉得整个肚子都疼。肚子疼，右边疼。就是按照老师讲的那个部位，应该是在右边疼。那我们看看100位观众对于这个问题是否了解清楚啊？看看大家的选择，接近一半的观众认为是右边疼啊。刚才教授也介绍了，确实阑尾就在这个位置。那到底真的是啊？这个阑尾炎发作的时候，我们的这个疼痛它有什么样的特点？等一下广告，让我们的权威专家告诉您。无限极提示您，健康之路精彩继续。有的时候，它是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就突然杀猪般的嚎叫。如果您没有关注，您的身体就会陷入危险的漩涡。健康之路为您逐一揭开肚子疼的秘密，敬请收看。欢迎大家回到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咱们知道这个阑尾炎啊，如果轻的时候呢，你还觉得能够忍受，但是重的时候，那就要穿孔了，那就有生命危险了。所以在初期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抓住疼痛的特点，它是哪儿疼呢？中间疼，您先给我们描述指明一下，就说您说中间疼到底是哪个位置疼？这个腹部分着上下左右，那么阑尾的位置是在从这个图里头我们看一下，阑尾的位置是在这个右下腹，这是阑尾的位置。阑尾它是在小肠的末端跟大肠的起始部的交接的地方，一般在这部位。那么中间就是以这个肚脐为中心，这个是中间，这种中腹部。那么这地儿疼。对，中间这个疼。因为一开始咱们已经提到了说，阑尾就是在这个位置，右下腹部，怎么它疼起来的时候反而是中间这个地方疼？那么这个跟这个阑尾它的这个发病的部位，还有这个内脏神经的特点有关系的。因为内脏是植物神经，那么它的疼痛的敏感性是很差的，它定位不好。还有呢，就是说这个它内脏的神经呢，从上往下分布。阑尾右下腹的内脏神经与上腹部的胃的神经的是同源，所以它开始疼痛的时候，它感觉不到是右下腹部，是在这个中间疼。有些人就甚至是更高，在胃疼。早期的话，一出现是胃疼，完了有一些恶心，有一些消化道的表现，有一些消化道的症状。然后呢，随着这个炎症的加重，当阑尾的炎症突破间膜，刺激到右下腹的腹膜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它就出现固定的右下腹的疼痛。所以在我们的术语里头，在这个教科书里头写的标准的阑尾的发作，它是转移性的右下腹疼痛，转移性的，也就是它开始疼的时候是在上腹部或者是中间脐周疼，然后呢，可能经过几个小时以后就转到右下腹部。它是隐隐的疼啊，还是说特别剧烈的疼？早期可能是隐痛，就是说可能一直在疼，但是中间会有一阵一阵的加重，到后面疼痛的重的时候，那就变成一个跳痛，有些重的话变成了一个刀割样的一些疼痛。它根据这个阑尾炎症的轻度不同，比如说这个单纯性的阑尾炎是比较轻的，化脓性的阑尾炎它疼痛就会加剧了，然后到了一个汇聚穿孔的话，那就造成腹膜炎了，那就很重了，整个肚子就会痛了。好，那除了刚才陈教授介绍的哈，一开始的时候是胃和肚脐周围疼，然后慢慢的才会转移到下腹部的疼痛，这个是阑尾炎之外，还有什么样的特点也提示着阑尾出现问题呢？我们让何博士介绍给您。好，有请何佳。好的，小季。阑尾炎呢，它是一个比较常见的这个引起肚子疼的原因。那么除了刚才专家讲到的一些特点，还有什么样的特点呢？我们
一的给大家介绍。首先第一个，专家已经提到了，是转移性的腹痛啊，我们先把它贴上。第二个呢，它有一个非常明显的特点，压痛和反跳痛，我们先把它贴上，再来解释啊。除了压痛之外呢，反跳痛也是它的特点。什么叫做反跳痛呢？哎，那么就是医生在检查的时候，或者我们自己往下按，觉得哎呦痛痛，再按痛，再按痛，按到最下面的时候，突然一松手，非常非常剧烈的疼痛，这个呢就叫做阑尾炎的反跳痛。那么如果说阑尾炎已经出现了反跳痛的这个阶段呢，其实已经说明啊，它的这个炎症已经不仅仅局限在这个阑尾了啊，它已经向周围扩散，侵蚀到了周围啊。我们有一个组织叫做腹膜，包裹这个腹部器官的这层膜已经伤到它了，已经出现了腹膜的受到刺激的这种征象了啊，这就是阑尾炎非常有特点的反跳痛。此外呢，除了刚才我们讲到的几个疼痛的特点啊，因为阑尾炎它属于一个消化道系统的一个疾病，比如恶心和呕吐。那么除了此之外呢，因为阑尾炎啊，它也是一种炎症。当有细菌滋生的时候，细菌的这些排泄产物啊，它的代谢产物就会被我们人体吸收，对我们人体来说啊，它就是一种毒素。所以这些毒素呢，是可以引起全身的炎症表现，比如乏力，比如高热啊。如果这个时候我们查一查血，那么就会发现这个病人啊，可能白细胞就会大量的升高啊。这个呢，就是我们告诉大家的阑尾炎4个非常重要的特征表现。那么此外呢，要提醒大家的是，因为现在啊，因为抗生素的平时呢，大家家里都有，所以很多人呢，可能在这个疾病的早期就会服用一些抗生素，所以呢，这些症状可能都会变得不典型啊，所以就更要引起重视啊，要排除阑尾炎。好了，小金。好，谢谢何家博士哈。可能我们在生活当中经常会听到朋友啊，或者是家里人、身边的邻居，得上这个阑尾炎。你看你们俩都遇到过这样的事情是吧？后来你那个朋友怎么处理的？后来就进了医院，然后挂了盐水，打了吊瓶，然后我当时我想，我说他疼成这样，医生你是不是得给他开刀啊？他说他这也不用。我那朋友就开刀了。是吗？切除了。哦，还休了好长时间的假呢。哦，就是而且我们一听说这个，好像一到阑尾炎就得开刀吧？不开刀，这个东西，它今天疼，可能挂盐水好了，过2天它还会疼的。它把那割了，它就一割永逸，你知道吗？就永远解除那个烦恼了。那么阑尾炎一般是归于普通外科里头一个最常见的一个外科的基础症。轻微的阑尾炎它分轻中度不同，轻度的一般叫单纯性的水肿性的阑尾炎。那么水肿性的阑尾炎，那么早期这种比较轻微的阑尾炎，通过这个全身的消炎治疗，它就能控制住。那么如果再进一步发展，它变成一个化脓性的阑尾炎，就化脓了。化脓性的阑尾炎，它表现它在疼痛、恶心，刚才说的这些症状以外呢，它可能会出现这个高烧，血象会升高的很厉害，超过这个1万多、2万多白细胞。那么比较重，这种情况下一般来说就要开刀治疗了。如果再进一步治疗，如果治疗不及时或者控制的不好的话呢，化脓性阑尾炎会变成会疽性的阑尾炎，会使穿孔了，那么就进一步加重穿孔，造成局部的腹膜炎，那就很危险，那是必须要开刀的。对啊，咱们也经常听到阑尾炎穿孔是什么意思呀？那么穿孔它是这个，因为它阑尾壁跟消化道一样，它里边有一个纤细，阑尾纤细。然后外面呢是跟这个肠道是连在一起的一个肠壁相连的，也是有几层。那么在早期单纯水肿的时候，它整个壁是水肿的，因为有些充血。那么到化脓以后，它周边就有一些这个形成细菌生长以后形成一个脓肿，脓肿导致如果整个肠壁被破坏，整个肠壁穿透了，那么就造成穿孔了。一般它局部可能有缺血、化脓，然后整个肠壁坏死，穿孔。它穿孔的部位，从这个阑尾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阑尾，这是阑尾的根部，这是阑尾的这个叫做尖端。那么整个这看到就是充血水肿的阑尾情况。那么它穿孔可以在这任何的部位，一般可能在头端，血供不好的地方化脓，那么这个阑尾壁造成整个坏死就穿孔了。有些可能会在根部这个地方穿孔。
那陈教授，这个阑尾对于我们人体来说，是不是没有是一个无用的器官，随便就可以把它给切掉了呢？这是个有争议的话题。阑尾实际上是人体正常消化道一个退化的器官，那么它的功能呢，在整个消化道里头它是没有什么功能的。但是呢，现在一些科学研究呢认为阑尾它有一定的免疫功能，它里头有一些免疫细胞，所以对人体有一定的免疫作用。所以呢，就是阑尾就是预防性的切除，目前来说，在这个大多数专家认为是不主张的，因为它毕竟有一定的这个功能，有一定的免疫功能。但是呢，它这个免疫功能在人体的全身的免疫功能里头，它占据的重要地位是很微弱的，因为人体里头有很多大量的这个像脾脏啊、免疫这个淋巴组织啊，它这个大量的这个是这个免疫的功能，阑尾的免疫功能是很微弱的。所以呢，它一旦有炎症、有病变，那一定要去掉。如果说是做预防性的切除，是一些特殊情况。对呀，但是如果存在的时候，但确实它也有一些危险的隐患哈。那我们通常在这个生活当中应该怎么做才能够避免这个阑尾发炎呢？来，咱们看下一个问题。下面哪一项是导致阑尾炎的主要原因啊？咱们能看能不能避免？是饭后运动，还是暴饮暴食，还是抵抗力下降呢？好，现场100位观众请表达意见。就是很多人医生也不提倡我们饭后做剧烈运动，而且我们小的时候就父母那一辈人经常会说，吃完饭别老跑老跳哈，为什么呀？容易得阑尾炎。小的时候，我们家也这么跟我说，哎，这个刚吃完饭，你跑什么跑呢？待会儿得阑尾炎，你注意点。好，那咱们看看现场观众的看法。好，接近一半的观众认为是饭后运动是导致阑尾炎的主要的原因哈。那我们让专家告诉你，阑尾炎啊，到底什么原因引起的？抵抗力下降啦。这个我们也不太理解，为什么抵抗力下降会引起阑尾炎啊？所以这个正确答案是 C， 也就是说抵抗力下降。这个应该说是阑尾炎的一个根本的原因，因为阑尾它的炎症实际上它跟食物呢有一定的关系，但是不是必然的，因为食物每天都在经过在阑尾。那么它真正的原因是阑尾它的黏膜，它的阑尾腔里头有细菌生长侵犯到这个阑尾壁里头了，导致阑尾的炎症。那么这种情况下，一般是全身的抵抗力下降，也叫免疫力下降。一般呢，在这个长期的工作疲劳或者长期的旅行啊，这种疲劳情况下容易得阑尾炎。抵抗力下降，局部的免疫力抵抗力下降以后，细菌在局部侵犯到阑尾的这个壁里头去引起的。那么剧烈运动实际上是一个诱因。有时候它可能在剧烈运动以后，有些食物啊会进到阑尾腔里头去，这一些肠内的一些这个内容物，然后呢可能会影响它局部的一些这个排泄啊，局部在这个细菌在那里生长，它引起这个阑尾炎症。所以运动是个诱因，不能说它的原因。暴饮暴食会不会也是这个阑尾炎的一个诱因啊？那吃多了肯定这消化系统就承受不了。它加重局部的负担的话，应该说是个诱因。不良的一种生活习惯吧，啊。那看来还是得通过运动啊，调整好自己的生活作息啊、饮食习惯啊，来提高自身免疫力。对。那免疫力一提高了吧，什么病都不得，就不光是预防阑尾炎了，对吧？但是你看啊，就有一个问题，我觉得挺难避免的，因为我发现现在我身边真的好多人都有这个胆囊炎的问题。你们身边有遇到过吗？有过。我就说我身边有一个朋友，最近我们一块儿吃饭，他就突然说，哎，这个不能吃，那个不能吃。我们说为什么呀？他说我得胆囊炎了。所以胆囊炎是不是也是经常容易发生这个急腹症的一种诱因原因？对，急性胆囊炎或者叫慢性胆囊炎也是在这个外科急腹症里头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原因之一。那究竟什么样的这种疼痛感啊，意味着胆囊出问题了？来，咱们看看给大家出的下一个问题：胆囊炎引发的疼痛多发生在哪一个时间段？是饥饿的时候，还是饱餐之后，还是运动之后？好，现场100位观众请表达意见。但是我听说过，一般是饱餐过后容易就是容易发作这个胆囊炎。吃多了也是个病哈。消化不良了嘛，然后这个胆囊本身又出问题，
所以它这个本身加上它有炎症的时候，可能会加剧它的疼痛。我猜应该还是跟运动有关。就吃饱饭是怎么着都不能动，你动了就能够引起肚子疼，因为它还是消化系统的问题。那咱们问问我们现场的观众哈，大家在生活当中有没有朋友啊、家人出现过胆囊炎的问题？当时饭的时候就吃了几块牛肉，完了就是特别疼，后来就是打的120车就送到协和医院，协和医院就说我胆囊里边有2块大石头，完了就住院，就把胆囊切掉了。我是有一次吃了油煎鸡蛋，我就这个上腹部就痛，放射到后背肩胛骨这块地方痛，后来检查是我胆囊炎。好的，谢谢我们场上观众啊，跟我们分享了他们的生活经历。那我们来看看100位观众对于这个问题是否了解清楚。接近一半的观众认为是运动之后会疼痛，也有1/3的观众认为是饥饿的时候疼的可能会更加明显一些。那好，稍微等一下广告，让我们的专家告诉你胆囊炎的疼痛有什么样的特点。无限期提示您，健康之路精彩继续。欢迎大家回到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啊！我们一提到很多时候急腹症呢都是由于这个胆囊炎所引起的。那咱们来看看，胆囊如果发炎的话，会怎么一个疼法呢？在哪个时间段疼呢？答案是在饱餐之后会很疼。你看刚才那83号观众就是因为吃了牛肉，那是不是因为吃了不太好消化的东西才引起疼痛啊？这个胆囊炎的发病还是跟饮食有很直接的关系。那么刚才几位观众也提到了，一个是吃了这个牛肉这种不好消化的高蛋白的，另外刚才观众提到他吃了油煎鸡蛋以后，这种油腻的高脂的这种饮食会引起，为什么呢？因为这种高脂的高蛋白的饮食吃进去以后呢，它会刺激人体大量的分泌胆汁，因为胆汁是消化液里头很重要的一部分。胆汁的一分泌出去以后呢，如果说这个情况下你胆囊本来有石头，平时有一些慢性的炎症，或者平时这个胆囊壁的抵抗力比较弱的情况下，这个大量的这个胆汁从胆道胆管出来以后呢，会影响到胆囊，那么加上局部抵抗力下降，有感染，就出现了一个急性的胆囊炎。所以它机理上是跟这个饮食是有关系的。那么运动跟饥饿相对来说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没有直接的关系。所以这个答案应该是准确答案是一个饱餐以后，尤其是高脂的油腻的食物是有直接关系。胆囊疼是哪个地方疼啊？这跟胆囊的这个解剖部位有关系。从这个到这个模型道具里头可以看到呢，我们看到这个胆囊是在这个肝脏的下面，在右上腹部肋横下，是这个局部疼痛。那么一般是右上腹部的剧痛。那么为什么有些观众会说到这个肩胛部、肩部，它这种叫泛上痛？因为它的神经在肩胛部还有右肩部的话，跟这个右上腹的神经是同源的，所以它会刺激到这腹膜以后，刺激到反射到肩部和右肩胛部的疼痛。那如果在身上找一下位置的话，就应该大概您说是右侧的肋弓这个地方。肋间呢，应该就是这个地方疼。对。这个区域非常明确吗？还是会到处的跑啊？这种。它一个很典型的，它这个非常明确的右上。就在这个地儿疼。就在这个疼痛。对。然后您说后肩就是放射到这个位置。对，右肩部。光是这一侧疼。对，一侧啊。这倒是比较明确哈，容易辨别的一种疼法。症状上它是一个很典型的。但你看刚才那位阿姨就说，当时疼的都已经忍受不了了。对，她剧痛。然后那位阿姨又说，她当时能忍受得了，隐隐的痛。那疼法还不同。疼痛的话，它可能每个人有不同，但是呢，一般来说右侧会剧痛。胆绞痛，有老百姓叫胆绞痛的话是很厉害的，它是痉挛性的刺激，这个区域的神经是非常敏感的，引起剧痛。一般剧烈疼痛的话是很难忍受的，急性期啊。不吃早饭，容易得胆结石。对，我觉得容易先是胆囊炎，然后胆结石。对，像是这种生活不规律的这样的一些传媒工作者，极容易。其实像咱们都是比较容易得。问一下老师，是不是这样？这是有关系的，这是为什么呢？这机理上是这么解释的。正常的每天的饮食以后呢，它会刺激这个胆汁的分泌，胆囊的收缩，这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消化道的一个反射。那么如果说早餐起来以后不吃食物的话，那么胆囊是处于一种这种
松弛状态的，不所以说处于一种扩张状态，胆汁也没有排泄的作用。那么长期如果长期下去的话，胆汁长期这个淤积在这个胆囊里头，它里头的胆汁里头的成分里头有一些胆固醇的结晶啊，胆固醇的一些浓的成分就慢慢会沉积下来，那么形成了一个结石，这是一个发病的机理。不吃早餐容易得胆囊炎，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没有其他的情况也容易诱发胆囊炎呢？一般来说，胆囊炎单纯性的急性的胆囊炎还是比较少，咱们国家里头比较多见的话就是有慢性的有胆囊结石，然后在某种诱因的刺激下或者抵抗力下降的情况下呢，它可能会出现这个急性胆囊炎。怎么样才能知道我得没得？非得疼一下才行吗？对，这个胆囊炎的话，一个是根据症状，有症状的话呢，一定右上腹的疼痛一定要到这个医院去看。那么更重要的话，就是我们要有客观的证据，检查做超声 B 超的检查，这是最准确的证据。通过 B 超我们可以看到胆囊肿大的胆囊，还有胆囊壁的水肿。另外胆囊里头有石头，通过 B 超检查，这是一个最直接、最客观，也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检查的手段。B 超下能够明确的看出来里面到底是炎症还是长了石头吗？对，超声能够很明确、很直接。这个你看从这个我们这个解剖图看到，这是胆囊，那么这里头有一些小石头，看到石头。那么这些检查呢，如果我们通过查体呢是摸不着的，通过这个 B 超的超声的影像呢，我们可以很直接的看到，你看到这个胆囊壁呢是很薄的，正常的胆囊壁。那么在这个下边就不太规则了，有看到这个壁增厚、水肿，另外里边可以看到这种小颗粒样的这些，可能是个胆囊的石头啊。刚才陈教授呢给我们介绍了3种经常会引起腹部疼痛，比如说一个是胃肠炎，还有阑尾炎和胆囊炎。那除了这3大炎症之外，会引起腹部的疼痛，通常腹部急腹症发生还有可能会有什么危险的因素呢？我们让何博士介绍给您，来有请大家。好的，小季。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给大家介绍几个也是常见的、比较危急的和这个肚子疼有关的一些疾病。首先第一个，是宫外孕造成的破裂。那么如果是一个适龄女青年那么当她出现了有这个之前有这个月经停止的历史，突然呢出现了一个下腹部的疼痛的时候，单侧的下腹部疼痛，那么要高度的怀疑宫外孕造成破裂这个是比较常见的。它的这种疼痛非常的剧烈，而且是一种撕裂一样的，就像是什么东西被撑破了一样的这种疼痛。它的位置呢，一般位于单侧的下腹部可能是在右边，也可能是在左边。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呢？这是因为在宫外孕发生的时候呢，比较常见的是一个输卵管的妊娠，那么它有的时候呢是右侧，有的时候在左侧一般是单侧。所以呢，当这个胚胎逐渐长到很大的时候，输卵管不能够再承担它了就可能造成周围组织的破裂，这个时候出现出血和疼痛。那么一般它的位置呢，也就是输卵管的位置位于单侧的下腹部。那么它除了疼痛之外因为当它造成破裂的时候呢，造成大量的这个腹腔内的出血，所以它可能会出现一些贫血的一些症状可能出现一个急性失血的一个症状，比如面色的苍白，如果严重的话，会有短时间内就发生晕厥或者是休克这个是宫外孕，它和青年女性有关的。另外一个疾病它是和老年的男性有关的，叫做腹主动脉瘤。腹主动脉瘤是什么意思呢？它是腹主动脉这个大血管当它的血管壁发生了变性、硬化，最后扩张、撕裂造成的一个出血。所以呢，它也有一个典型性，一般呢多见于老年男性，就是60岁到80岁左右的老年男性它的一个特点呢是在发病之前可能会有一个特征。大部分的情况呢是偏左侧的中上腹部，这个时候呢可能会摸到一个搏动性的肿物，是什么意思呢？可能会发现这里轻轻一按，有一个包块，软软的包块，这个包块呢还会随着血液的跳动，它在搏动，砰砰砰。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说明可能腹主动脉已经发生了扩张了。
那么如果当它扩张到一定程度要发生破裂，那么在破裂之前，它还会发生一些特征性的刀割样的这种痛啊，就好像是有人拿着刀在肚子上拉这种感觉。那么这种疼痛啊，不仅仅是位于这个中上腹部，有的时候啊，它还会牵涉到这个腰背部的疼痛，在这里。好，在腰背部啊，也就是后方，这是因为啊，腹主动脉呢，它的这个位置是在我们的腹膜后，靠近这个腰部背部的，这个是腹主动脉瘤。那么另外还有一个，这个也可能引起腹部的疼痛，但是呢，就非常非常的不典型了。这个疾病啊，可能大家都有一些认识。那么就是心肌梗死。那么心肌梗死一般来说呢，它没有这个年龄的限制，它的一个特点呢，初期的时候可能会出现一种压榨性的疼痛。这种压榨性的疼痛，如果典型的话啊，如果典型，一般来说，它位于胸骨的后方啊，偏左侧一些，也就是心脏的这个位置，就好像是有人使劲攥着，把这个心啊攥在这里，使劲攥啊，一种压榨性的疼痛。不过呢，这个离腹部比较远啊，所以呢，它还有一个特点是放射痛，会放射。比如常见的放射的部位，它可能顺着左边的肩膀到肩颈部，然后呢再顺着上臂往下走，最不典型的甚至有可能到达指尖啊这种疼痛。那么如果它和腹部发生牵连的时候呢，有的时候啊也会出现上腹部的一些疼痛的情况。那么这个就是心肌梗死。说心肌梗死啊，它的疼痛非常不典型，它的范围啊可能大到什么程度呢？往下可以到达肚脐这个水平，往上呢可以到达牙齿，特别是左侧的下颌的这种疼痛。所以呢，这里我们要提醒老年朋友，如果是有这个心脏病的病史，出现了胸部或者腹部甚至这个肩背部的这些疼痛的话，一定要引起重视，是不是有心肌梗死的发生啊？那么这里呢，给大家介绍了3种疾病。那么其实啊，引起这个急腹症造成肚子疼的原因还非常非常的多。重要的呢，就是要告诉大家，不能够掉以轻心，及时请医生进行诊断。好了，小金。好，谢谢何佳博士的介绍啊。那看来呢，这个腹部一旦发生疼痛的时候，绝对不能够掉以轻心啊，可千万别把它当做一个小事儿。那最后我们还是想请陈教授给我们总结一下您今天提到的一些健康要点。今天咱们这个所谈到这个腹部疼痛情况呢，实际上就涉及到肌腹症，包括了这个内科的肌腹症和外科的肌腹症。那么内科咱们刚才谈到的就是急性的胃肠炎的疼痛，另外呢，外科2个就是最常见的急性的阑尾炎和急性的胆囊炎，这是最常见的这个几种的外科和内科的肌腹症情况，也是我们老百姓经常能够遇见的肚子疼的情况，应该及时到医院去就诊，获得正确的治疗。在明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还会为您介绍一些如果很多我们不太想听到的一些字眼发生在我们身上的时候呢，同样还会带来很严重的肚子疼。那当我们出现什么样的肚子疼的时候，就提示着我们身体出现了问题呢？希望您能够关注我们明天的节目。好，非常感谢陈教授的介绍，也感谢我们现场100位观众还有2位嘉宾。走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明天节目再见。